这幅剪纸作品叫《麦收时节》，线条粗犷，意喻美好。麦穗与农民相依，诉说着岁月绵长；丰收与喜悦相融，跃然于方寸之间。《麦收时节》的作者生于江南，醉心于故乡的风土人情，他把农家田园生活浓缩于纤薄的片纸之中，每一根线条都饱含着对乡土的深情赞美。创作这样一幅剪纸作品，首先要将脑海当中的画面描摹下来，想象着秋雁南飞，农民耕作于田间的姿态，笔墨挥洒间便浑然天成。画稿完成之后，再将纸张附着交叠，刻刀打磨锋利，在细微之处用刻刀瞄准曲线，全神贯注，精心雕刻。在空白之间，用剪刀沿着轨迹大刀阔斧，干净利落。一幅灵感起源于田间丰收的幸福画面，带着生活之爱、劳动之美的剪纸作品，就这样诞生了。在上海市徐汇区枫林街道林希明现代剪纸艺术馆，你可以找到这幅刚劲有力、充满生活气息作品的创作者，国家级非遗项目上海剪纸的代表性传承人林希明老先生。自上世纪40-50年代起，那把剪刀变成了他人生当中最好的伙伴。他创作了无数纯真质朴、大气隽永的现代剪纸，他也深谙水墨写意之道，国画之淡逸静爽、典雅凝练，诗画之意、歌酒之乐，都融入到了他的剪纸创作之中。一把剪刀，一种信仰，一次相遇，一份执着。岁月流转，艺术家始终不忘初心，成就了这纸上最为动人的一粒风光。